两道凹凸眉毛，一对大眼啊，闭着口方三绺黑须飘洒前胸。你要问他是哪一个，老少能不知道？你们慢慢听。这个人家住浙江，在绍兴府。就在那黄家岗上有他的门庭，祖上姓黄，一个字，有一个黄字传万古。他的爹爹名叫黄三太，三十斤就九个皇上一盘安禄。他的娘本是那马门奴，生他一个人孤苦伶仃，爹娘给他起名姓，他名叫黄天放啊，黄春风。咱今天呢，为大家表演一段飞镖将大闹淮安府。这段故事啊，发生在大清朝康熙皇爷在位，就在大道之上飞奔过来两匹大马，这两匹马跑得好像箭一样啊！头里边跑着一匹走红马，马身上蹲坐一个人，这个人年龄三十五六，满脸横肉，还长了那麻子坑，左边脸蛋一头刀疤，右边脸蛋有一块白癜风。这个人呢，是江湖上有名的贼寇半只眉谢五豹。这谢五豹身后追着一匹白龙马，马身上蹲坐一个人，年龄是三十五六岁，穿白褂子，模样长得特别漂亮，两道粗眉毛，一对大眼睛，鼻子口方着三绺黑须，手持一口龙泉剑呐、啊。提起这个人，那是赫赫有名啊。这个人不是别人，正是江湖上人送外号南霸天黄天霸。那我说这黄天霸为什么追赶谢五豹啊？咱给大家交代交代。因为这个黄天霸全家一开始也是干江湖跑绿林的，后来这个黄天霸呀弃暗投明，保了十公大人，反过来呢帮助朝廷给江湖这些贼寇作对。江湖上这些贼寇啊，对黄天霸恨吃如骨啊，恨不得吃黄天霸的肉，喝他的血。但是各对各还都打不过黄天霸。后来这个贼寇啊，半只眉谢五豹想了一条借刀杀人之计啊，他夜入皇宫，倒在北京城把康熙皇爷三件宝贝给偷走了。偷的什么宝贝呀、啊、一件宝贝是夜明珠，一件宝贝是炸海干，还有一件宝贝是阴阳扇。这三件宝贝是康熙皇爷的心肝宝贝呀、啊、他偷走之后就在这粉白宫墙上就写了一句话，上边写道：今日斗胆进皇宫，偷走昏龙三宝能，要想就把宝贝要来找爷爷黄春风。康熙皇爷一看这几句话，可气坏了，当时绑住黄天霸就开刀问斩。十公大人到的八宝金殿苦苦讲情啊，说了一声：皇上，绝对不是黄天霸干的，黄天霸跟我一直在一块儿啊，肯定有人是栽赃陷害。康熙皇一听也是这个道理，那就给黄天霸一百天时间，你呀、啊、给我把三件宝贝找到，逮住盗宝贼，找回三件宝贝赦免死罪，找不回杀你个二罪归一。黄天霸千恩万谢，这才出力北京城，倒在淮安府的周围明察暗访啊。当然的，黄天霸一开始是干黑道的，在黑道上有好多的朋友啊，访来访去，有一个叫人叫赵永天，这个赵永天跟着黄天霸关系不错，他知道谢无豹就盗了宝贝，
所以赵永天就偷偷的给黄天霸送了一个信儿。黄天霸一听勃然大怒，这才率领自己手里边36天罡队还有淮安府这些官兵穷朝出动啊，盗贼谢家滩，兵围谢家滩呢，把谢武豹全家人100多条人命都给杀光了，三件宝贝夺回两件，一件阴阳扇夜明珠给夺回来了，这个谢武豹带着炸海干跑出重围呀，这才抢了一匹马，奔安任邓上了马就要逃命。黄天霸能让他跑啊，这才收拾宝剑骂了一声谢武豹哪里走，谢武豹，你不该偷宝贝进皇宫，偷了宝贝还不算，更不该留上皇爷我的命。今天看你哪里跑，若要是跑脱算你命。黄天霸，我才催马最后年。快跑！谢武豹没怠慢，大马若飞，好得慌。谢武豹催马忙啊，要逃命啊！好，这黄天霸。小点陆地追你第九层，你要是跑到中央海，黄爷爷追你水晶宫。哎呦娘哎，快点跑来快点跑，跑得满了南火城，谢武豹水茫茫啊，急匆匆往前逃命。黄天霸进退战马，不放松啊！不，我看那马跑，谢武豹跑着跑着，仔细看。眼前闪出密林松，马跑，快跑！马跑马来将不提，我到树林去逃生，谢武豹催马。树林中，黄天霸的没怠慢，催马追。
催马驾，跑进这树林里边了。这黄天霸一看，这谢五豹骑着马冲进了树林，他背后紧追，催马也追进了树林。等黄天霸骑马来到树林当中，这才一勒自己的马，吁吁、谢五豹这个小子不见了，这匹马正在那站着呢。这个谢五豹啊，趴到一边的草窝里边也不敢出来了。对了，他躲起来了。这黄天霸一看谢五豹留下了一匹马，这小子不见了。黄天霸心中暗想，大概这小子躲在了哪棵树背后，或者是钻进了草窝里了。他跑不了多远，得了，我呀在这不如把他骂上两声，我把他给炸出来。黄天霸在马上这才说了一声，姓谢的，谢五豹，你给我出来！我就是不出去。我告你说，你盗宝贝进皇宫，你要真有种，你留上自己的名字，竟然写上我黄天霸的名字，您算什么英雄？我看你就是个狗熊。你说我是狗熊，我就是狗熊，你骂我是驴熊，我也不出去。你给我出来！就是不出去。你不是个英雄吗？现在怎么了？害怕了？成了缩头乌龟了？你说我是王八那也行。我告诉你说，你要再不出来，黄爷爷我就把你给揪出来了。你有能耐你就过来。嗯，这骂了半天了，也没把这个小子给骂出来，是不是这小子早就跑了？我还在这骂呢。得了，我呀别在这磨蹭时间了，说不定他早就跑出树林了，我到这树林外边去找找去。黄天霸想到了这里，催马刚要出树林，他回头看见了谢五豹这匹马了。黄天霸心中暗想，这匹马我不能给他留着，我要给他留着，他万一躲在这树林当中了，我走了他骑着马又跑了，我不好追。对，我呀把马给他牵走。黄天霸这才一伸手，砰，把谢五豹这匹马缰绳也抓在了手中，然后把自己的马一催，嘚儿，驾驾驾，黄天霸骑着马这才到树林外边寻找谢五豹走了。黄天霸，我骂你个狗！别让他听见了，听见我就玩完了。我快跑！谢五豹噔噔噔噔噔噔，跑进了树林深处，躲在树林里边，白天不敢出来了，只有晚上才敢赶路啊。这个谢五豹一连饿了三天，他都没吃饭。饿得谢五豹的头蒙眼黑呀、哎、我该哪里存身？谢五豹三天了，他都没吃饭啊。
哪里去？我找一个地方把饭来盛，血无宝正让俺往前动啊，有一座村庄啊在面前，有一座村庄，对，倒不如村庄我去要饭啊。来到村庄近前，仔细听，有座村庄，对，我想办法就要点饭去。谢无宝这才来到了村庄近前，在村头上立着一领大石碑，上边刻着几个字，上边刻着山东东昌府尹家谱。尹家谱，好熟悉的名字，这尹家谱怎么这么眼熟啊？啊，想起来了，这一回呀，我不但有饭吃了，还有喝酒的地方了。我恩师尹世红就是尹家谱的。我15年前呢，我在这学过武功，我恩师对我像亲儿子一样啊。这回到在恩师家里边，我的恩师保证大摆酒宴，给我谢无忘接风洗尘呐。常言说得好，一个徒弟半个儿子。对对对对对，我呀进我恩师家里边，不行。想起我10几年前在我恩师家下学艺，我办过那个不要脸的事儿啊，还恐怕我恩师再把我打出来。学武功，我恩师名叫尹世红，我恩师有两个儿子，一个闺女，两个儿子一个叫尹七，一个叫尹龙。俺叔我那师妹，她的年龄双哦，我师妹她叫阴风影啊，那一年我的师妹刚19岁呢。长得真正的水灵，我的师妹哪个头哪个脸，你们也让我的来相中，我偷偷的把我师妹爱爱，可就是这心里犯爱，我都没敢吭。那一天3更半夜，我可睡不着觉，偷偷地我上了师妹的绣楼棚，我偷偷地开开她的门梁扇，偷偷地到了师妹她的房中，师妹躺在床上睡觉，我一看
我的娘娘，我的师妹，她这还躺在牙床中，一身水一穿身上，里边肉皮也能看清。我保住师妹，我就亲嘴。我的师妹，她这才把眼来睁。师妹她睁开眼，她问我你是哪一名？我言说我的师妹呀，我的名字叫谢无宝，你忘了我是你的师兄，咱们两个人在三更半夜在那愣着愣着啊啊啊啊啊我的师妹一见把眼来瞪，被打瞪他往我脸上扔，到我脸上打，到后来后边就用了脚来蹬，就听了裤腾的一声响，把我蹬下他的楼棚。谢无宝感觉到把人丢头啊，我不辞而别处理恩师的门庭啊。倘若是今天恩师家乡，怕的是我恩师不把我容。就一想，这个女孩家啊，她犯了丢人的事，她不敢往外讲，倒不如我碰碰运气，倒在恩师家中。对。虽然我办过这个不要脸的事儿，这种事我恩师的也不知道。对，我呀，倒在恩师家里边碰碰运气。嗯，对，谢五包这才壮着胆就进了尹家谱了。他这才来到恩师的府门外一看，还是这座府门。嗯。不过这门前萧条多了，当年我在这学艺的时候，那门前边车水马龙，人来人往啊。今天怎么关着门啊？青天白日。对，我叫门，大概呀、啊、我师妹也没在家，我恩师出来接我，什么事都好办。阿弥陀佛，千万别碰上我师妹就行。谢五豹想在这儿，这才叩打门环。家里有人吗？开门，开门。这谢五豹来到了门外就叫门啊。他这一叫门可不要紧，只见这大厅里边门一开，从里边走出一位年轻的少夫人。这位夫人年纪倒有三十来岁，长得有沉鱼落雁之容，闭月羞花之貌。只见他直奔府门走下来了。
行罗去一十四百里，茶花裤腿分左右，修鞋也用带不来忙，只敢比馒头亲自入墨染，根根三尺寒花林，只见他二带八包不进嘴，一亮的大啦啦啦响叮咚，我领你都好看眼，两道柳眉弯正中，什么花的鼻子是樱桃花的口，一是花的银牙含口中，好看好看真好看，压在那仙女下了天空。没有问这位夫人她是哪一个，她的家住就在东城府中，